我不行，我好热呀！这车里怎么这么热呀？我受不了了，怎么比东南亚还热呀？还行啊，昨天下雨了呀，这现在外边还是阴天呢。昨天晚上下了一晚上雨，还可以，我觉得。太热了，快点给我把空调打开。啥就开空调了？太热，开空调热的快炸了。我看车里边还有49个电，你只能开1个小时。太热的快炸了。开。OK， 开了。这比我在孟加拉还热呀！那咋整啊？要不然咱们去南方避避暑。赶紧去南方吧，避暑吧。但是我想北方都这么热，南方不更热啊？我不行，我快点给我找一个凉快的地方。自己花钱改一辆房车出来玩，在这种3伏天，每天都要开6个小时以上的空调的情况下，到底要花多少钱啊？今天给大家来说一说。在我的房车里呢，有一个5度电的电池，还有一个房车专用空调，车顶呢还有一个700瓦的太阳能板。在太阳特别好的情况下呢，充1天的情况下，我这个电池啊就全部能给充满了，然后再开6个小时以上的空调，开到节能模式的情况下，就是5度电，正好就完事儿了。但是像这种下雨天啊，天气阴天没有太阳，车里边还特别的闷，想开空调怎么办啊？电呢还怕不够用，这个时候只能把车打着火怠速了。怠速的话8个小时，大概是1天100块钱。我就可以一直开空调，但是这样对车特别的不好，而且很费钱，还不如我们俩直接找一个房车营地。房车营地的价格呢，一般都是在80到200之间，有水有电，什么都有啊，这样更松心，也更舒服一点。你们觉得这样的一天开销贵吗？这样还没算吃喝啊，所以说我觉得还可。我再洗个澡。干嘛去？我再洗个澡。没有洗澡啊？又出一身汗，我洗完了澡再躺在那儿舒服，是吧？那我也去吗？你不去，你走。我来吧。你走。怎么这么横啊？这一天，现在车里的空调呢已经开了有1个小时了，我这个车里的温度啊还是30度，可想而知外边的温度有多么的高啊！现在我的空调开到了是22度节能模式，我还可以开更低，然后强电模式，但是我舍不得开呀。这车里边还有47%的电，也就是2度多一点啊！这要是电全用完了，可咋整？哎，洗完了？洗完了。我说一起洗，你还不一起洗？别跟你一起洗啊！起来我要躺会儿。一起洗多好啊！得劲儿。哎，吃冰棍吗？吃有吗？我给你拿冰棍啊！哎，这个是。这冰棍就化成这是啥呀？等，我看看还没有好的。完了，全都化成汤了。真烦人！我也不知道怎么了。你没开冰箱吗？不知道为什么，自从我从国外回来之后啊，这个冰箱啊，就感觉冻不住东西了呢，但是还是凉的啊。现在我开的这个也不知道对不对，你们有没有懂房车这个开关？是这个数开到0是最低呢，还是开到7是最低呀？哎，怎么冻不住啊？不知道，冰棍先别吃了。哎呀，让我吃点啥呀？行了，那我先洗澡去了啊。你去。洗完澡我再过来啊。别过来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不说了，我先洗澡去了。洗完澡那个什么呢？最近还有事儿呢啊。好了，好了，天也开黑了，我先进去。